好，各位听众及网友，大家早安！哎，欢迎收听《黑台办呛新闻》，我是主持人黄阳明波基。哦，今天呢，其实邀请到的来宾非常特别哦，就是算是我心目中的女神呐、啊。这个我们欢迎宇宙超级勇气美少女萧淑慎，这样介绍你会不会有点拍谁？就会有点有会有一点点小小的尴尬，就觉得这好像是二十几年前的事情，然后现在还这样子被你这样说，就有点小害羞。对，你可以稍微靠近一点这个麦克风。好啊，嗯，好，那这个其实你知道，像我们这一代哦，嗯、对于这个萧淑慎这个名字有印象哦。就是这一幕、哦、就是我手上拿的这个手板，你也可以看一下。对，就是这个所谓的勇气的 MV， 梁静茹的这种勇气哦。对 对, 對。那他这个勇气 MV 哦，他、嗯、其实像我刚刚介绍你这个什么宇宙超级勇气美少女，嗯，就是从这首 MV 里面的台词出现的嘛。对。你可以现场讲一下，说我是宇宙超级勇气美少女、哦。就最后面那个我是宇宙超级勇气美少女，嘿嘿。还要加嘻嘻就对了。对，有嘻嘻啊。哎、欸，我很好奇哦，就是当时拍这个 MV 的时候，你才几岁、啊、我那时候其实已经蛮大、哦，那时候已经好像22岁，22岁左右了。就是你是超龄演出啦。对，我超龄，然后在里面还演一个未满18岁，就是刚满18岁的。哎、欸，对对 对, 對，从未满到干满。对对对对。那其实很有趣哦，这个 MV 哦，他最近那个有一个网红，是前阵子有一个网红叫美丽本人，嗯，是最近唱跳的一个艺人，也是网络上的红人哦。是。他刚好把这个 MV 翻出来。然后呢，去重看一遍，然后看他的反应哦。因为我相信现在很多也许十几岁、20岁的年轻朋友没有看过这个 MV， 嗯，但是哦，这个你知道他看完之后，就有很多的网友哦说这个 MV 要怎么讲？因为他是讲一段所谓的禁忌的恋爱，对，就是一个已婚的大叔，然后呢，这个认识在公车上，因为帮一个小妹妹帮他投了一个公车的零钱，对零钱，然后呢，于是呢就结成一段姻缘，对。但是当女生认真要追求这个男生的时候呢，对，却发现这个男的他就说不好意思，我已经结婚了，对、欸，这有点像是那个禁忌的恋爱，是对，所以他强调就是说，哎、欸，爱需要勇气，对啊。而且其实这个导演是这个导演叫周格泰，对，他是出了名的所有人唱 KTV 最讨厌的导演，真的哈，因为他就是不是有点啰嗦的感觉，就是他很故事很剧情，人家讲拖台前，就是你在 KTV 点到他的歌哦，至少6分钟。嗯，对，而且呢，那个里面有很多的剧情。对啊，我像我的歌，我自己的歌还有上下集嘞。哦，你就是一首歌被拍成上下集。哦，你说你当初出专辑的时候，周格泰帮你拍。对对 对, 對。然后呢，还分上下集。对，上下集。然后他最后还出了一个上下集一起的一个，就是、okay、反正好像那时候还有 MTV 台吧。对。然后那时候还在 MTV 台播了一个完整版的。哎、欸，我很好奇哦，就是说、嗯、当初是怎么样的因缘际会会找你来演这一支 MV？ 其实我有点忘记、嗯，但是因为那个时候我其实在拍《勇气》之前，我已经拍了N 多支国片了、嗯，那个时候所有的国片都是我当女主角。对对对。然后，哎、欸，你这样讲好像这个非常嚣张哎。就据说应该是要很嚣张，但是我其实不知道。但是我要告诉这个各位听众朋友，在你出道大概1999年到2000年那个时间点嘛，那个时间点哦，台湾的国片一年产量可能不到10支20支。对对，他说那时候是国片最惨淡的时候。对啊、嗯，然后就不知道为什么，就突然间就是我拍，因为我拍第一部戏，然后就是在圈内就。好像就是大家就说这是谁、哦、然后就突然被注意的一个星星，就是突然冲出一匹黑马、哦、但是没有人知道我是谁，对，就是所有圈内的所有工作人员制作单位什么没有人知道我是谁，于、哦、是周格泰就帮你量身打造一个就是我是宇宙超级美少女、欸、然后完了之后就是我就突然间有一天被叫去试镜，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哦、然后我还傻傻的，然后穿着全身红咚咚的，然后但导演看到我，他说你怎么穿成这样，我说因为待会我要去喝喜酒我记得这是我跟他的第一次对对对话就对了的见面，然后就变成这样、哦、然后后来莫名其妙就这样子就甄选成功、嗯、对啊，然后我就很有非常非常荣幸，然后就可以参与这 MV 的演出啊。当然也许就是因为你这样的对话，他可能也觉得很符合他 MV 里面想要的那个，就是神经很大条，可能就是很无厘头，对对 对, 對, 對, 對、嗯、而且你要知道如果这个 MV 哦放在现在哦、嗯、你知道会变成什么你知道吗？知道会变成那个反那个叫什么
反跟踪骚扰法的这个宣导影片。是不是现在有这么多的法？真的假的？对、啊，我是真的不知道、欸。你里面有一段就是跟踪那个男主角苗子杰，对啊，我整天跟踪，我就是一直在跟踪，而且还拿摄影机跟拍嘛。对对 对, 對，对，就是这个这一段哦、喔。如果今天是今年六月以后、喔这个新法上路，你是要被罚的。哦、真的哎、欸，好害怕。所以你知道那个二十几年前，所以我刚刚讲的就是说，哎、欸嗯，当今天有一些新的网红哦、喔嗯，他去。重新把这个二十几年前的 MV 拿出来看的时候，欸、他们看的其实他们最讶异的是什么，你知道吗？是什么？就里面有一句哦，就是你在就是苗子杰差一点要跟你这个暧昧的时候、哦，就有一些这个肢体动作的时候，突然他停下来，哦、然后呢你去勾引他，你真的不要吗？哦、然后呢我是什么？我是处女哦，然后这句话、哦、让很多网友这个暴动，他们觉得哇，二十多年前怎么那么开放？欸就哎、欸，我也不知道哎、欸欸。你当初看到这个剧本，你会害怕？他其实没有剧本，他其实不是剧本、哦，就是就是我们任何的演出在现场的即兴，都是周格泰的即兴的对话，哦、就是像比如说什么我是宇宙超级无敌勇气美少女，那个也都是他的即兴，他要我去说，然后最后面 ending 那个时候不是流行什么？口蹄疫那个时候，对对对 对, 對，我不是骂他吗？你是猪，你是猪什么什么，你是口蹄疫的猪，唱片歌的猪什么什么，對對對對，那全部都是他的即兴、哦，他没有就是事先给我一个剧本，并没有剧本，只是说让你告诉你大概是什么场景你去发挥。对对对，然后所以那一段就骂他，对，然后他就连骂什么他都讲，你这，然后我就哦，然后我就去做这件事情。那段勾引的也都是你自己的发挥、嗯，他叫我这样子做、哦，然后就是他就说你就是大概就是这样子，然后就是去做这些他希望得到的一些表演演出。嗯，我希望这个美丽本人这个有在这个我们的这个荧光幕前收看这一段影片，萧淑生帮你解惑，因为你知道他看那支 MV 看得非常兴奋，你知道吗？那而且你知道这支 MV 哦，他是因为大概十年前才上传到 YouTube，、那就是滚石唱片嘛，他得把这个 MV 上传到 YouTube，、然后呢，现在这个点阅大概600多万次，嗯、其实算蛮好的，因为二十年前的 MV 旧歌老歌，那他长期还是有固定的人去看。嗯，那这表示说这首歌毕竟是一个很畅销的很热卖的歌。我好像我蛮多朋友，他们现在可能偶尔还会传个讯息给我，跟我说，哎、欸，我在唱你的歌这样子。哦、对，还是其实就是可能我们这个年代，对。然后我常常就会被人家这样讲，我说那不是我唱，就像我干女儿，我们这次出去玩，她也是啊，她说干嘛我帮你点了一首你的歌，你干嘛要来唱？我说哈，我点了什么歌？她说点了勇气啊。我说不是，我说不要。她说那就是你就是要唱。我说没有。我说我演可以，但不要叫我唱。所以你可以去讲里面的台词之类的，对对 对, 對, 對, 對，但是就是一直被误会、欸。所以你自己有练过这首歌吗？我其实没有练过啊，我怎么会练过？二十多年来都没有，没有，干嘛要硬练这首歌？就不是我唱啊。好，那其实哦，这个你会因缘际会下能够进入演艺圈，嗯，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机会？路边打架。什么路边打架？我在路边打架，你竟然不知道這件事？你是所以你是不良少女？哎、欸，对、哦、如果你要严格说起来，确实啊，对啊、哦。然后你竟然不知道这件事？我不知道啊。我是在路边打架，被所谓当时的星探发觉。有星探会去看人家打架？哎、欸，二十几岁，你就是你想想看，哦、你应该跟我差不多大吧？差不多，比我小的，我们同世代。我们对，但是比我小，好，没关系。但是就是，你知道那时候以前有一间舞厅叫 Sex Agogo 吗？那我真的不知道啊，要修，完了，你连 Agogo 都不知道，那我很难跟你讲。好，没关系，就是那个时候就有点像 18 的那种舞厅，好，然后很红，然后我记得好像也是一个某艺人开，但我忘记是谁。没关系，我们到底呢？这个他是为什么样从路边打架变成一个明星呢？我们进一段广告，我们再回来听。好。哎、欸，这段我真的没有听过、欸啊。你真的不知道吗？我不知道啊。咦，我还以为你知道哎、欸，因为我也没有，我从来没有看。那个时候的舞厅就是比较是那种跳，就是跳 disco 的。对对对对对，那个 disco 的，对对对。但是那个时候我十八九岁的时候了，对，所以你 可是你是读艺校吗？我不是啊，我就真的不是啊，所以我才会说圈内没有人半个人知道我从哪里来的、啊。对啊，所以那你算是天才演员嘞、欸。哎、欸，对。对啊。嗯。这个真的蛮厉害的。你就自己讲自己天才也蛮有趣的，因为
为其实我、真的是天才，真的是、啊、因为就是我以前从来不觉得，可是后来就是所有人都这样讲的时候，然后我又说还、啊、没有啦没有啦，然后就是比如说像有时候去节目上节目，像比如说像我们这样子的访谈，然后人家说，哎、欸，你知道吗？你真的就是天才演员，你真的是。然后我们身边说，哦，没有啦，没有啦。然后我回去，最后只好承认了。我回去想一想，我都觉得我自己好像有点 gay 白，就是人家如果人家真的这样认为，虽然我自己并不是这么认为，那就好吧，那就这样。反正人家都认为，你就自己说好了。好，我就说好了，好了，好了。好，我们准备可以第二段准备。好，欢迎回到我们呛新闻的现场。今天的来宾呢是这个算应该我要叫你资深艺人吗？可以啊，因为其实你知道有很多人叫我资深媒体人，但你在演艺圈的资历比我在新闻圈还久，所以我还是叫我可以叫你资深艺人。可以，我本来想说资深艺人好像都是那种什么六七十岁的，没有没有没有，我们很这个应该叫。欸、美魔女艺人、好，谢谢。对，萧淑慎哦，欸、我不知道大家各位听众朋友对萧淑慎的印象是什么，但我们刚刚聊到，就是说从 MV 这个勇气的 MV 开始聊哦。那事实上，刚刚其实淑慎有讲到这个他那个年代他是从拍电影起家，而且呢，他是一出道哦，他是先用这个《纯属意外》这部电影哦，就入围了金马奖的最佳女配角，等于说刚出道她就得到这种所谓大奖的肯定，就被提名最佳女配角。好，那当然她也会唱歌，也会演戏，然后呢也主持过节目。好，那当我们再回到刚刚讲哦，就是说进到演艺圈，因为一场这个所谓的街边斗殴，对，然后呢居然进入演艺圈，你再把这段过程稍微跟我们讲一下。就是我在路边跟人家打架，在舞厅门口就是跟人家起争执嘛，然后就打人，然后就被我当时的第一个经纪人看到，然后他就觉得说，哇塞，这女的有点太厉害，因为那个是他第二次看到我。等等，他是真的要找艺人还是想要找维氏的？我当时那个经纪人他其实很厉害、欸、他其实他当初签的所有的艺人都是现在所有线上的艺人，都是一线的。对，但是那个时候我们就是完全都是新人，所以他眼光有多么的独到。那个时候他有张祖平，有连静文，有陆佳怡。哎呦，最近连静文也很红。对，然后还有我、对，但是那个时候他们有的就全部都还是艺校刚毕业的时候，都还没有，所以他那个时候就有一堆我们这样子的女生，所以他是真的是要当经纪人、啊、然后我第一那个时候他看到我打架，那是他第二次看到我，因为第一次他见到我的时候是他们那群人有一个人失恋了、然后我的朋友跟他是艺校的同学，对，然后他就说，哎、欸，我跟你讲，淑慎，我跟你讲，那个他们那群有一个男的超级帅的，然后就失恋了，然后现在给我跑去当 gay， 你可以就是去勾引他嘛，这样。然后第一次我就，等下这个对话好有趣哦。对，就是这样，因为那时候我们大家都年纪很小，我就说，哦，好啊，我觉得我好像去救世这样子，然后我就穿了一身白雪公主，还戴个发箍，然后超级 lady 这样，然后走去，然后第一次，可是问题他们全部都是 gay，、然后没有人要理我啊，然后我就觉得很无趣，老娘不爽了。对，然后我就走了，我就还骂我朋友，我就说你这很无聊。我说我怎样，他们都不会看我一眼，好不好？好，然后就那就不了了之。然后第二次他再看到我的时候，然后是我那个朋友跑去看他，说：“哎、欸、哥，我跟你讲，他们要打架，吓死我。”然后他说：“好，不要不要不要，我们在这边就在那边看就好。”就他就看到一个女的远远这样子冲过去，然后飞踢就踹一个女生，是你。对，你这样你会飞踢，我也不知道，就是你知道脾气来了，然后就可能 我现在对你要更有礼貌一点，而且是助跑，然后冲过去，然后卖照，然后我先摔手机，然后我先把我的手机摔，然后再冲过去踢，然后还立定这样子，然后一下来，然后我朋友说这是上次那个女的吗？他说对啊，他说哇塞，可塑性太强了，他说可以把介绍给我认识。各位听众朋友，这个那个姐姐有练过，大家不要模仿。那就是年轻嘛，然后年轻、所以就被因为这样的反而让一个经纪人印象很深刻，然后把你挖掘。对 对, 對，那他就问你说：“哎、欸，你要不要来这个演戏，还是怎么样？”他就说：“你有没有兴趣走这个行业？”然后我其实那时候我好像才刚满18岁吧，然后我就觉得其实我对演艺圈是没有憧憬的。我以前就是立志要当一个就是女魔头。女魔头，对，就是可能、就是想要当个大姐头的概念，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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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可能就是什么成立帮派啊之类的。我以前确实是这样，我没有想过要进演艺圈。所以你如果用现在的这个网络的用词，你当年是类似8+9的这个头首领。对，可能真的吗？对，女8+9。对对对，就是每天都成群结党这样。真的，我发誓，就是我从来这个不用发誓。不是，我说我发誓，是我从来没有就是所谓的演艺圈明星梦这件事情、没有，我根本想都没有。
有想过这件事，就真的是真的跟你这个演的第一部戏一样，叫纯属意外。没有，那个是第好几部戏去了。没有，我是说这个第一部入围的，对对对 对, 對, 對, 對，就是说这个片名就有点像你的人生，有点真的。所以有这个，如果今天从演戏也好，唱歌也好，你自己觉得哪一个是你比较擅长或喜欢的？我其实我自己比较喜欢唱歌，但是我拍戏好像比唱歌来的好很多。我相信很多人对你的这个音乐作品印象会比较少一点。对，因为你好像有出过唱片，但是也没有很用力的去那个时候没有很用力的宣传。比起你的戏剧作品来讲的话，你的唱片比较少人记得啦。对，这是确实。你还记得你的主打歌怎么唱吗？幸福的形状吗？对，比如说你现在可以哼两句，会不会有这个？哈，有点有办法吗？就凭擦肩而过的印象，去猜想幸福的形状，一红不停止的头发，就这样。对，其实还蛮好听的没有啊，就是我其实唱歌是自己喜欢唱而已，但是老实说我真的没有印象。就幸福的形状。然后就是那因为我在出唱片的时候就是还蛮多事的。怎么说？就是一直有一些奇怪的新闻跑出来，所以就是在宣传的时候，那时候应该是绯闻吗？好像蛮多的，什么都有。对对对，所以因为你在戏剧圈的表现，应该说你在戏剧圈的表现太亮眼，所以你的唱片的这个表现就相对来讲没有那么。因为其实那个时候就是在我们那个年代，很多人都是觉得就是你是一个有可能的人，大家就会抢着要去做你。对，因为那时候我太清新了。但是那个时候是在一周刊没进来之前，我太清新。对对对对对对。然后一周刊进来之后，进来之后就全破功，你的人设就毁灭了。对，这样吗？但是其实我从来没有去做过什么人设，我的人设是观众自己脑补的，就是因为我演了什么戏，他们觉得其实就是那个样子。对，因为你看，如果你当初你讲那一段，就是说你是本来就是一个可能有点在混江湖的一个小女孩哦，那所以你自己私底下的那一面本来就是这个模样，对，你也不会因为你进了演艺圈去修饰，我没有，那只是说当今天有这次这种狗仔队也好或进来，可能就会拍到你那个模样，就可能会导致外面对你的人设有一些这个误解。对啊，因为其实那时候我的经纪人其实是管不动我的，他那时候其实跟我，因为我其实算是年纪比较大才出道的，对对对，我不是真的说是像他们十几岁就已经开始在奠基础，我没有，那我只是因为因为你出道那个时候最流行那个什么黑社会妹妹啊，棒棒糖，没有啦，那是之后了，那是很之后的事情了。不是，我是说那个时候很多是在学的学生，然后这样培养出来的。那你是已经就出社会了嘛？对，我是已经出社会，就是我应该是说大家认识我的时候，因为我很幸运的是我拍第一部戏就红了，就是这样，然后后来又拍了这个勇气，就是整个大家就是，而且后来你看，包括周杰伦啊、刘德华 MV 都找你，没有周杰伦那个不是我。周杰伦那个不是我，他很像我，对不对？对啊，因为那个也是周可泰拍的，然后他们那个时候是在香港，然后那时候我，所以那个真的不是你、啊，那个不是我，就是他们那个 MV 是在香港拍的，回到过去，不是，那不是我，所以那不是你，真的不是我，所以在另外一个时空有另外一个长得跟你很有点像的，对，因为我在拍戏，然后那个时候其实周可泰很气我去拍戏，就是我在拍他们 MV 的时候，是我没有进电视圈的时候。所以他们觉得说，所以他还特别找了一个跟你很像的。对啊，哇，这个还有，因为他不愿意我去拍电视，他觉得我进电视圈会被污染，就是我会那个空灵的气息会跑掉这样。就是他想要把你这个专属于他的这个，对对对、這個。然后后来他弄完回来之后，还跟我讲说，你可以过来帮我配音吗？我说我为什么要帮你配音？又不是我演的，我配什么配啊？可是你知道你的维基百科现在这一支还放在上面？没啦，那个不是我啦，就很多人都说是我，对，郑重澄清，周杰伦的回到过去。去不是萧淑慎演出的，不是，不是。虽然导演也是周可泰，但不是啊。我真的是今天才知道，对他不是我。那等一下呢，我们会聊一下，就是说，因为你知道，你的这个形象，我一开始比如说 MV 啊什么的，可能是比较稚嫩的孩子的那种孩子气的那种模样，比较清新哦。那后来你在2005年的这个金钟奖星光大道、那一袭超级性感那个开叉开到肚脐的这个服装哦，成为一个经典。那我们进一段广告。我们马上回来再来聊这一段。哈，你们也都以为那个是我吗？你有看过吗？你有看过那 MV？ 我今天节目之前我还看再看了一下、他真的不是我，因为回到过去这首歌我知道，所以我就想说，我再看一下，然后他只是有点像，没有，我觉得有像，但是我确实也觉得说好像不是。
对，他真的不是我。对，但是因为你的那个维基百科里面这首歌是列在里面的，那可能就是帮我列的那个人，他可能认为是我吧。对对对，应该很多人都以为是你，但不是。你要记得去那首歌的 MV 下面哦，留言说这不是小主持人。有很多都市传说就这样鸡飞城市。可是我不晓得，我就觉得像你们说什么可以去下面留言，其实我觉得留言这件事情有点奇怪。为什么？我不知道、啊，就是跟网友互动啊。就是像比如说，你没有发现我脸书上面我很少在回留言吗？就像你知道，你以前来我的脸书留言，我就觉得哇，明星来我的脸书留言，好开心、哦。可是你知道，在我的板上，我跟人家留言的，人家留言，然后我去回复，我会觉得我会回死这件事情。哦、但是如果我回了一个，然后下面不回，我又会觉得过不去，好像不太对、好像一开启就结束不了了。对对对对对。好，那OK 的。那等一下讲完那个星光大道，再来就讲的人生的、没问题，反正你怎么讲、我就跟你怎么讲低谷哈。好、啊，好，欢迎回到我们呛新闻的现场哦。今天的来宾呢是这个美魔女艺人萧淑慎哦，不知道各位听众朋友对她还有没有印象？萧淑慎呢，她这个2005年在金钟奖的星光大道、她的一个露背又暴露的这个服装哦。哦，那一席真的是当年哦，所有的媒体只要讲到萧淑慎三个字哦，那张照片就会自动秀出来。对，那你当时是怎么样去？你是刻意要营造一个性感的形象吗？其实没有哎、我当时就是跟我的经纪人说，我经纪人说，淑慎，他说你今年要穿什么衣服？因为那次你也是入围嘛，对不对？对，我入围，我金钟金马双入嘛，那一年，然后那个叫什么？那个孤恋花。对对对，孤恋花。然后他就说，你金钟奖是入围女主角，然后金马奖是入围女配角、然后他说这两套衣服要有点区隔、那他问我说我有没有什么想法，我说我没有什么想法，我说我只想要就是我的那个就是照片可以头版就是一个礼拜、我说我只要头版一个礼拜就好、我不管你给我穿什么衣服，然后我经纪人就去找、所以我是到了那个金钟奖是我到的当天，你才知道服装长什么样。对，我到了颁奖的那个地方，我才在那个换衣服的那个当下，我妆法弄好了以后，我才在换衣服的当下见到我当时的衣服。然后它就是一袭很素，然后全黑，它也没有什么什么就是旁边的点缀啊，对对对对，上面有什么花花样什么什么。它的点缀就是你的身材啦。它就是这样子一个很就看起来就是中规中矩，我觉得啦，我觉得它就是一个中规中矩的衣服。对。然后我也没有想那么多，我就把它穿上，然后我就走了。其实我连全身镜自己都没有什么照到、就是因为我经纪人都帮我弄得好好的，所以我就这样子穿出去之后，我也不知道会变成这样，我没有自己去试衣服，對，就是第一次穿，然后呢就走上去，于是呢就真的上了头版。对，然后呢我还跟我的经纪人讲，我说我跟你说，我说这个我是不是等一下就是我一滴、就是一弯腰或怎么样的话，我这是会开掉。然后他就说我觉得好像是哦、然后我们两个还在后台那边拿那个双面胶在那边黏半天，然后看半天说那这样子的话会不会就是这边黏不好什么的。我们那天就很匆忙的就黏好之后就赶快走出去了、我真的没有想到这样，至少最后是没有走光了、对，是没有。对，那、当然我觉得你其实一个人哦，在演艺圈能够留下几个经典场景，让人是都永远会记得那一幕哦，其实梦成就算成功了。那当然你在那个2000年到2010年这段时间，其实梦成如果萧淑慎可以代表台湾本土女星的一个代名词，算是特别是演员这个部分哦。当然到了2010年你的人生哦，就有一个很大的一个你要说是什么坠谷也好，2010哦，对，就是因为你这个毒品案的事情嘛。那而且你不是一次，你是两次，对不对？所以我比较好奇哦，就是说因为你经历了一段所谓的牢狱之灾，是因为毒品，然后呢去服刑，也有乐戒啦，然后又有这个，因为你吸的毒品是比较相对来讲等级比较高的、对，所以你看你在这一段人生哦，因为你从一个光鲜亮丽的演艺圈的女明星、大明星，变成一个阶下囚，你当时心情会不会没有办法调整？我其实应该怎么讲？你说没有办法调整，那个是一定的，就是你，而且那个是瞬间，就是从天堂到18层地狱的那种状态，你其实你根本不知道发生什么事，就是其实你进去以后其实是懵的，
人是懵的，就是你从这整件事情爆发之后，你整个人可能都不知道你自己处在什么状态。对，就是你说现在这样叫我去回忆还是怎么样，我其实我真的那一段时间我简直是一片空白，我在醒过来的时候已经是好几年后，我觉得就你觉得你的人生有一段断片了。对，就是在醒过来，就是说你到你说你就有点像行尸走肉。对，然后你问我说你知不知道你为什么要去做这些事情，我说我知道为什么要做这些事情，但是做这些事情之后被抓了以后的到我人生回到正常的这一段时间，有很长的一段时间呢，我自己都不知道多久。 那你自己回想一下，就是说当初为什么会接触这些所谓的毒品，就是人哦太顺利的时候就是这样，就是你很顺遂，而且就是其实在我那个时候我没有准备要当明星，结果我就当明星了，然后一拍戏就红了，然后一红了以后就拍了所有那个时候就是台湾的国片。对，那个时候为我就是代表我们台湾，就是去代表我拍的片子走亚太影展，我可以一年走四部电影，四部都是女主角，就是你已经其实说真的那时候已经不知道我是谁了，就你已经在云端了啦，就是你真的只是会觉得说就是大家看到你就是奉承你就是干嘛干嘛，就是你已经觉得好像啊就是这样嘛。对，然后再加上我本来就是以我不是八加九人设吗？就是会觉得说，哦，我是不是正式干完了，应该来干点我的事情。你会不会说，就是说跟自己的压力，就是说，我跟你讲，每个人都说你是不是压力，或者是说你是不是交到坏朋友？但我真的很想说，我真的不是，哪有什么压力，哪有什么坏朋友，就你自己最坏。就是带到你的朋友跟到你在一起才是倒霉。就是那个时候真的就是我是带坏别人的那个，就是你的女魔头性格又突然就这个油然而生。 对，然后你刚刚说我的毒品还是那种比较高级的那一种，对啊，就是会觉得说塞哇那什么东西啊神经病，当然就是要最好的啊。对，等一下，就是，等一下我们在这边一定要跟听众朋友讲，没有毒品没有最好，都是最不好的。对对对，反正就是你懂我的意思吗？就是我知道我们那个时候，那是我们是在回顾说当时你的一些心情。对对对，就是因为那个是一个很不健康的一个状态，人是一个很不健康的状态，就你的人格可能整个扭曲，非常扭曲，因为你突然间很有名，突然间赚很多钱，谁教过你做这件事情？我的人生从来没有预期过会变成这个样子，所以我一点准备都没有。然后再加上就是我的父母又很相信我，所以因为其实我爸爸一直都在大陆工作，所以他就觉得说啊，我女儿现在终于回到正轨了啊，好棒好棒，就当明星啊，至少就是不会再像以前整天在外面鬼混什么的，大家都很开心，所以他们也不会说哦，你要来特别叮咛我什么，督促我什么。其实应该讲就是说你的黑暗面其实一直都在，只是这个时间点它就变成一个很强大的一股力量。非常强，对对对，就是很恐怖的一个状态。你看哦，如果你今天到监狱里面哦，其实一般人很难想象监狱的生活啦，像我是有在监狱里面工作，我是做那个替代役，所以我在，我是了解台湾监狱的生态的。对，那你看哦，你刚进去会被这个老鸟欺负吗？会啊，怎么不会？在里面都讲学姐。他们我是不会叫学姐啊，他们就是反正就是同学，但是一般讲同学，对，都是讲同学。然后你说他们欺负，他们也不是真的敢明目张胆，就是在旁边就是这样子戳你一下，戳你一下，这种最讨厌，就是你会很想把他揍死的那一种。真的，但是你又不行。对对啊，因为我要报假释，我就说我发抖。对，而且因为你在里面哦，一举一动其实很容易就会传到外面去。对，而且我真的就是因为我一进去没多久，就是马上被媒体拍到，就是我在里面穿制服的样子。對對對對，然后像这种照片，现在网络上还看得到，你自己会不会觉得？就是看这种照片流传出去真的会很想死啊，或者怎么样，就是没办法，因为它就是我人生中的一部分，就是是好是坏我都必须得承认它，我也必须接受它。我曾经觉得说凭什么，真的就是我有一段时间我觉得你凭什么，我今天我即便我犯错还是怎么样，你也不应该这样对我吧，就是我会觉得说我有基本人权，我又做着怎么做着，就是会在那边愤世嫉俗。然后后来就是这几年其实就已经去释怀这件事情，就那毕竟就是你的一部分，对，我就去接受它吧。但是其实我觉得我个人是这样啊，但是我觉得我身边的人他们可能没有办法就是像我一样这么的坦然去接受这些事情，这是我觉得我最大的一个我不知道该怎么去面对的这件事情。好，我们先进一段广告，我们广告回来再继续聊萧祖胜的一个演艺生涯。哦，
像你在里面啊，其实一般讲女生你都是在土城哦。对，我在看守所，我一直没有被一间、欸、是女所啦，他们那个叫分监，对，就是女子监狱的分监。对啊，但是其实好像没有监狱这么好，对，我应该怎么？因为那边很挤、就是，人很多，然后就是设备啊什么的就很烂了、啊。嗯，对，然后、就是、可是女所的气氛其实比男所好很多。嗯，应该是男所好像比较那种暴力之气比较。因为你那个时候，你知道我们以前我是在嘉义的看守所，然后那边的女所。你知道都会有那个收容人，因为有会有那个受刑的带小朋友进去嘛，对啊，三岁以下会带进去嘛、嗯，然后所以你知道那个我们常是带那种合作社送货、嗯，然后呢要到女所门口，然后把货交给那个管理员，然后管理员就是抱着 baby 然后出来迎接，很多啊，真的很多啊，就女所给人的那种感觉都是比较温馨的，但是还是会比较麻烦一点，因为毕竟就是身份不一样嘛，而且女所很多都是那种吸毒的为主。很多，还有诈欺的、嗯，对对对，不然就是帮男友背罪的，对对对对对，就是那种很傻，有很多那种超级傻的，伪造文书什么之类的，或者做保啊那种的，哎，好多、哦，好，欢迎回到我们呛新闻的现场哦。这个刚刚跟这个我们的来宾，萧淑慎聊到他在监狱的那段故事哦。那其实当时前一阵子啦，你上一个综艺节目，你有聊到当时你跟这个父亲的互动哦。嗯。那也因为就是你有提到嘛，就是说你刚刚你讲到说你的父亲其实那是在大陆工作。嗯。那因为你到监狱里面服刑，两个人的关系就陷入一个冰点哦，是怎么样的一个状况？因为我那时候其实很不谅解他，我就觉得说我从以前小时候到长大，我基本上闯什么祸你都一定会帮我擦屁股，然后你一定会帮我处理得很好，然后为什么这事情是没有办法处理、哦、对，然后就会觉得很怨恨啊，然后很就是很多气都会想出在他身上，因为 就是、你那时候还是有那个大明星的那种类似那种价值的概念吗？就其实不是大明星的价值，其实就是生气，就是愤怒，就是已经那个时候、那时候不是什么大明星的问题，那时候因为从小到大我爸是很宠我的、哦、所以我从小就是我如果有闯什么祸还是怎么样的话，通常我爸都会帮我想办法把它处理好，所以我就会觉得说这件事情这次你也必须要帮我、你也应该可以帮我处理好才对、然后后来就是我记得我爸就跟我讲，我爸说如果那他那时候在监狱的时候、然后他来看我，然后他就这样隔着一个板子，他就跟我说，他说我跟你说、他说如果可以，我多想进去帮你关。哦，对、欸，其实这句话真的听在一个女儿的心里面，应该是会现在啊、现在会觉得说啊，我怎么会那个时候怎么会这样子？但是我当时你应该没有什么感觉，我当时没有，我说好啊，你进来啊，你怎么不进来？天哪、对，如果你讲你这一段如果被拍成本土剧哦，对、那所有的观众一定都在骂这个女儿不孝、不好路、对对对、真的就是这样。我就说好啊，你进来怎么不叫？我说你说人家只会讲干话什么什么，我就一直骂、一直骂、一直骂。然后完了之后，就是因为会客时间很短嘛，然后我也没有也不觉得怎么样，然后接见完毕之后就回去设防里面，然后还是很生气，还觉得说，吼、我爸真的气死我。然后我们主管就说，我爸说你刚才还好吗？然后我就说不好，他说干嘛？他爸爸来看你应该很开心啊，我说不开心，他每天骗我。所以你那个时候的情绪就是说在监狱里面花了很长一段时间才能调适，差五个月吧，就是安静了大概五个月。那我所以我真的觉得其实在那个环境里面你说他多么的不好、我不晓得啦，就是说当然就是跟很多地方比起来他确实硬体来讲的话确实不是这么的好，对，但是对我来讲就是说他给了我一段很安静可以让我自己很安静的一段时间、这是我最大的收获，我觉得是这样子，就是那段时间安静了十五个月之后出来之后就发现说好像就不是这么一回事、就是这个世界不是你说了算，对，所以这一段人生让你的这个应该说对你的整个人生观应该是有很大的这个改变，有对，那当然这个你在演艺圈因为这件事情其实你在演艺圈等于说是沉寂了很长一段时间那一直到去年那个有一部这个电视剧叫斯卡罗、对，然后你又在里面客串了一个角色那当然其实加上
最近啊，最近是有一个那个明金城导演的那个遗作嘛，嗯，是这个外送英雄里面的有一部前导片，那你是演那个妈妈桑，对对对，那其实很多的这个娱乐新闻是用彩蛋来形容你啦，嗯，就说哎、欸、是一个很特别的演出哦，嗯，当然这个你重返到这个戏剧圈，你自己的感受怎么样？其实就是他们会找我都是觉得说你一定要来帮我演，像那时候斯卡罗是曹瑞元导演找我，他因为我消失这段时间，其实基本上没有什么人找得到我，对对，然后就是我跟很多很多以前很好的一些朋友战友，然后工作人员什么的都已经没有联络了，都失去联络这样，然后后来曹瑞元导演是透过了一个媒体一个姐姐，然后就是有我的脸书，然后来 message 我跟我说，他说曹导找你这样子，然后我就说哦，好好好好，然后我就去他的新的公司去找他，然后他就跟我说，淑生我跟你说，他说我要拍一个戏，然后我希望你可以来帮我客串一个角色，我就直接讲那我下一步得你讲几句我就来啊什么的因为对我来讲他就是我恩人，对，他是把我的演艺事业推向巅峰的那个人，然后那我自己不珍惜那是我的问题，但我其实心中是一直，你心里面还一直感，我一直非常感念他的，然后对，然后我也在想说哎、欸，这个人怎么突然就不见，然后后来我才想到说，我才知道说哦，原来是我自己很闲没事干整天玩脸书、哦、我有他的脸书但是人家因为人家都很忙啊，所以他也没有什么在脸书上面就是那个，然后后来他就跟我说这个角色他戏不多、然后可是他的就是他希望这个人是一个有社会经验、人生有一些历练，有一些故事、然后演技也要有一定水准的人可以来演，然后我就说哦好，那他跟我讲的时候到我去参加演出大概隔一年、对，因为你知道曹导的戏、他那个筹备非常久，对对对，他都，然后他前面因为他的戏很大嘛，就所有的场面都很大，所以他那个时候在拍的时候，拍摄的过程就是都没有办法那么快。然后我去答应他的时候，是我还没生病、还不知道自己生病的时候，对对对，然后答应他完了之后，哇塞，有一天突然间就是发现自己生病这件事情，对，所以我就在想说哦那怎么办，那也没办法，那就只好就是硬着头皮去，对，所以其实我也没有跟所有人讲，所以这部戏算是你那个动手术之前，对，动手术之前，所以那时候脸超级肿啊，因为我那时候都一直在吃标靶，然后就是我也没有去跟他们讲说哦因为我生病啊什么什么的，没有，我就是反正我就是这样子去演了，对对，然后后来就是那你刚刚讲那个明金城导演的明导那个戏，明导那个戏就是我开完刀就是最近才演出的，去客串的，对对对 对, 對，其实像这个两年前的四月、啊就在这个本土疫情这个二月吧，哎、是二月吧，我 是哦对 对四月份，对，我是二月发现你是动了一个很大的手术、哦、那是其实也就是癌症，对，恶性肿瘤嘛，对，那这个你觉得就是说对你后来未来的这个戏剧人生有可能造成关键性的影响吗？会，而且是很关键的一个状态，因为我要吃标靶，然后那个标靶的副作用就是会让我全身很肿，所以就是说动完手术还是要不断的去吃这样。其实我动完手术之后，我本来以为我可以脱离标靶这件事情，所以我动完手术大概两年我没有吃，但是我在今年的五月份就是我去追踪嘛，然后今年的五月份就发现它转移、就是转到肝。哇，那这个很麻烦呢。但是没有办法，反正遇到的就是这样。对对对，所以就是要开始吃药。那我的医生就跟我讲说，我的主任就跟我讲，他说淑生没有办法，他说你就吃吧。他说因为他就跟我讲，其实我也不用太绝望。我说我也没有绝望过，反正遇到就是这样子。因为这个药它是对我这个肿瘤是非常有效的。对，然后他我就说，我说我知道它很有效，但是我就不想吃。他说你干嘛不想吃？我说因为我会变很丑。他说你还那么年轻，不要开玩笑。他说你就是吃药就对了。对，但是没关系，我相信这个听众朋友可能看不到你现在的模样，但是我们网络上看的哦，是可以看到，萧淑慎还是美魔女的模样。没有，就是真的很肿。因为我跟你说，我只要比如说我要上镜头或干嘛的话、我自己就会偷偷停药。好，那我最后一个问题哦，就是说，如果啊还有机会再演出，你是想演什么样的角色？
我其实什么都可以演啦，但是就是我就是怕丑嘛。只要漂亮的角色都可以。我只要漂亮就好，就是应该是说，我如果是刻意扮丑都没有关系，但是不是说一个正常的状况，然后完了之后脸就是这样子肿，就不希望是自己的状况影响到这个角色。对。好，那我们今天非常感谢淑胜能够来到我们的节目，那也祝福你。身体健康，一切顺利。好，那各位听众朋友，我们今天节目到这边，好，拜拜。拜拜。